哎，围城上来了。对。哇，厉害。其实我知道。对啊，我以为他们很强，因为有那个，应该说探险很简单哎。我一路的声音都听得到。对。然后我唱歌，你也有唱。对。哦，好。我刚也在唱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帮我挡住芦苇城的路。我绝对不能输给他。嗯？那你要自己学会超我的车。我要当路霸。不用。就稳稳在前面就好。路霸冠军还有麦坤，你脚真的很好。我说芦苇城。哦，芦苇城哦。哇，我也蛮惊讶的。你要不要拍？用我的牌是吧？还是要用你们的？没关系，边走边拍。我要拍一个我们齐心静态的嘛，不用走路就好了，拍一张我们齐心啊三的画面。你可以边走边拍吗？好，随性拍。OK， 一、二、三，三、三，好。一张背景的。背景的。背影。哎，好。来，这哪里随意拍？就随机拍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好，看一下。没关系，我没有很在意，要多漂亮会干嘛。好，谢谢。如何呢？可以。好。哇。我先到前面一下。好，我再看一下风景是什么样子。看不到，算。
下山的时候就要靠。到了。